国际消息要来看，美国访台团哦，当中是包含了6个美国参众议员，很罕见的还不是跨党派，清一色都是共和党籍。昨天下午，他们到国防部，传出是听取简报，要了解中国对南海的安全威胁，再加上美国拜登政府会怎么样来应对。而专家的分析是，美国切香肠方式让台美军事交流越来越台面化，越来越透明化。而国防部的简报内容也可以透过国会议员影响美国的对台政策。而访台团今天一大早则是搭乘了巴士南下新竹科学园区，要参访台积电。从巴士下车，美国参众议员访台团11号上午特地到新竹参访台积电。除了前往台湾的护国神山，访台团9号下午也到国防部前后待了1小时，传出是听取简报，了解中国对南海的安全威胁，以及美国拜登政府的应对方式。透过人所传递的资讯或情报叫人力情报，那其实人力情报呢，其实通常是比较机密性的。透过这些人的意见去影响美国政府的决策时的态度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做的。这回来台一行13人，包括柯宁、李一、特本维尔、克雷波等4位参议员，众议员埃尔济，另一名众议员疑似是费兹派崔克，清一色全是共和党籍。其中克雷波曾在推特表示，与柯宁等人制定台湾吓阻法案，加强台湾海峡两岸的威慑力，增强台湾抵御中国侵略和胁迫的能力。这回访台也是近10年公开记录中首次有美国国会议员踏进我国国防部。这个是美国在玩所谓的切香肠的战术，那这个背后的意义代表说，其实台美军事合作跟军事交流其实已经慢慢的公开台面化，他不怕中国抗议。基于尊重访兵的意愿，所以目前外交部没有进一步的资讯可以提供。不只有美国国会议员，还有日本媒体报道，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预计在明年来访，外交部表达诚挚欢迎，也感谢安倍长期挺台，以及在幕后协调日本政府6度捐赠疫苗给台湾。华视新闻记者彭冠霖台北报道。